有一次，陈锡联和刘伯承一起乘坐飞机，飞机太小，颠簸得厉害，刘伯承都被颠得吐了。陈锡联赶紧去忙着照顾刘伯承，刘伯承却说：“你还是照顾好你自己吧。”陈锡联戎马一生，跟过2大元帅，红军时期跟着徐向前，徐向前是陈锡联的伯乐，还救过陈锡联的命。抗日战争和解放战争时期跟着刘伯承，刘伯承也是陈锡联的伯乐。陈锡联对2位元帅始终非常尊敬，不管自己多忙，只要有时间就去看望他们。建国之后，陈锡联担任了炮兵司令员，不愧是二野小钢炮。当时刘伯承元帅正在领导创建南京军事学院，有一次他到北京来，陈锡联去看望。刘伯承说：“锡联啊，你还年轻，要进军事学院学习学习有好处。”陈锡联也很渴望学习的机会，主动报名。刘伯承将他列入战役系第一批学员名单当中。在此期间，成立了以彭德怀为团长、刘伯承为副团长的军事代表团，到苏联参观原子弹、实弹爆炸演习。陈锡联是炮兵司令员，也去了。根据陈锡联回忆，当时代表团的成员还有陈赓、粟裕、许光达、邓华、宋时轮、王尚荣、肖向荣、周希汉等等，还有几名翻译，可谓是人才济济，匠心奕奕，阵容十分的强大。他们乘坐的是一架旅2飞机，是一种小型飞机，空间不是很大，在飞行的途中受到了强大气流的影响，上下颠簸得很厉害。彭德怀的身体一向很好，还能够消受得了。刘伯承年纪最大，身体也最差，越来越难受，最终被颠得呕吐了起来。陈锡联年轻，刚开始还觉得没事，看到老首长如此难受，飞机上也没有专业的服务人员，陈锡联就主动走过去照顾刘伯承，给刘伯承擦拭、拍拍背。这一幕还是很感人的。当时飞机上的将军们，陈赓、陈锡联和周希汉都是刘伯承的老部下，却属陈锡联和刘伯承的感情最深，照顾刘伯承是陈锡联责无旁贷的事情。可是因为不停地走来走去，忙前忙后，再加上飞机颠簸的越发厉害，陈锡联也受不了了，禁不住和刘伯承一样呕吐了起来。刘伯承看着心疼，让陈锡联去一边休息，好好的照顾自己，不用管他了。为了照顾老首长刘伯承，陈锡联自己也吃不消，大家都很佩服他，为他竖起了大拇指，啧啧称赞。小钢炮不但打仗厉害，而且善于为人处事，做人非常厚道热情，懂得感恩图报。正是因为有这些优秀的品质，他后来才能取得超越了所有开国上将和大将们的成就。